牧师今天讲到的题目是耶和华尼西得胜的旌旗，是我们讲到上帝的名字啊。我们讲到上帝的名字，我们今天讲到耶和华的名字叫耶和华尼西啊。耶和华尼西这段经文出自于出埃及记第十七章第十五节啊。摩西筑了一座坛，起名叫耶和华尼西。第十六节说，耶和华已经起了誓，必世世代代和亚玛列人征战。当我们读这段经文的时候，我们看到一个历史的故事，就是以色列人他们出了埃及，他们过了红海，他们经过了马拉他们到了以琳，但是他们面对的几十年征战以后，他们要进入到迦南地的时候，他们面对的第一个敌人叫做亚玛利人啊，亚玛利人。我们来一起来看这段经文，在十七章的十二节第八节，从第八节开始。那时亚玛利人来在利非丁和以色列人征战，摩西对约书亚说，你为我们选出人来出去和亚玛利人征战，明天我手里拿着神的杖站在山顶上。于是约书亚照着摩西对他所说的话行，和亚玛利人征战。摩西、亚伦与户尔都上了山顶。摩西何时举手，以色列人就得胜；何时垂手，亚玛利人就得胜。但摩西的手发沉，他们就搬石头来放在他的椅下，他就坐在上边。亚伦和户尔扶着他的手，一边一个在这边，一个在那边，他的手就稳住，直到日落的时候。约书亚用刀杀了亚玛利王和他的百姓。耶和华对摩西说，我要将亚玛利人的名号从天下全部涂抹了，你要将这话写在书上做纪念，又念给约书亚听。所以摩西筑了一座坛，起名叫耶和华尼西。我们来祷告。主耶稣，我们感谢你，主，你是全然得胜的主，主啊，你是垂听祷告的主，主啊，不管洪水泛滥，你永远坐着为王，主啊，我们看到这个世界不断的改变，战争、瘟疫、人的内心的罪恶、金融的海啸，但是当我们来到你面前的时候，我们就知道你会必将亚玛利的名字从这个世上抹去，让我们靠着你得胜。我们赞美你，让我们每个弟兄姊妹都像摩西一样，我们都能够举起手来，永远不垂下我们的手，赞美你，哈利路亚，奉主耶稣的名祷告， Amen, Amen。 所以我们在这段故事中，我们看到了一件事情当我们与敌人征战的时候，我们何等需要从上帝而来的力量。耶和华尼西在一个小括号里告诉什么意思呢？就是耶和华是得胜的旌旗啊，得胜的旌旗。我们今天的生命，我们的得胜不是靠我们自己，我们的得胜是靠着上帝的能力。所以耶和华永远是我们得胜的旌旗。当你如果你做过军人，你当过兵，我觉得你对这个就会有感觉了。一个军队在征战的时候，最重要的人们都看他的军旗，对不对？军旗。当一个山头被攻下来了，你首先看到，怎么知道山头被攻下来了呢？是因为上面你的军队的旗帜已经竖在上面了，对不对？当我们看到当年中国的战争的时候，我们看到日本人被赶走的时候，中华民国的国旗就插到了中国的各个大城市的最高的建筑物上面。所以当这个军旗被举起来的时候，表示战斗还在继续，还在得胜。当军旗倒下了，那就完了。很多的军队当军旗一倒，那就兵败如山倒，就洪水一样的就军队就溃退下去。我们知道军旗会倒下，但是上帝，我们知道圣经告诉我们说，上帝怎么样，永远怎么样得胜。所以军旗可以倒，耶和华不会倒，因为他是永不动摇的神。所以当我们把耶和华当作我们得胜的旗帜的时候，我们就会永远的得胜。 Amen。 所以我们要永远得胜。对你旁边弟兄姊妹说，我们永远得胜。大家来到教会好像都没醒过来我常常想诗篇三篇说，让我们的灵魂苏醒神的话还没有进入你的心里边，
你好像没有醒过来。当我们说举起手，双手举起赞美手，但是手都是抱着膀，有的就这样的举起，看别人举起赞美主。赞美主举手什么意思？表示降服在上帝的面前，主啊，我遵从你，你是主。所以都是有时候我们在听到的时候，彼此祝福，觉得好像没有跟我没有关系啊。这个每一次当你来到这个殿中，神立刻跟你发生关系，就要看你怎么对上帝的反应啊，对上帝的反应。当我们敬拜的时候，我们就全职投入敬拜他。我觉得敬拜的时候是与上帝同在的最美的一个时刻，最美的一个时刻。我们为什么我们在生活中常常遇到艰难？我们孩子有病了，我们就举不起手来，对不对？或者我们工作没有了，我们也举不起手来。我们经济上遇到危险了，房子跌了，我们就举不起手来，快乐不起来。靠着耶和华这个得胜的旌旗，我们得胜的秘诀不在于这些。不管外面环境怎么变化，我们怎么失败在外面，在人的眼睛中，可是我们的里边是得胜的，因为我们有一个神，这个神是引导我们一生道路的。我们不在于一成一世的得失，不在于这些坛坛罐罐，有一天我们还会打回来吗？对不对？南征北战吗？好了，我们来接着来看经文。所以弟兄姊妹听到的时候要回应，我说阿门。哈利路亚，我说哈利路亚，你们阿门就行了。哈利路亚，阿门，哈利路亚。所以这才能得胜嘛。我们还没能打仗的，都一个个都睡着了，怎么能打胜仗？对不对？我们今天讲得胜的信息，所以我们的情绪就是要得胜的，明白？哈利路亚，所以感谢主。所以一个人的精神面貌，我觉得一个基督徒最重要的，他的外在的表现就是喜乐，就是喜乐。如果一个基督徒没有喜乐，都是忧忧愁愁的，证明里边的担子太重了，对不对？什么人没有喜乐呢？抱怨的人没有喜乐。昨天我上个礼拜我们讲什么？耶和华什么？拉法。耶和华拉法什么意思？我是医治你的神。医治什么？医治从埃及来的疾病。埃及来的疾病最大的表现是什么？埃及代表什么？埃及代表世界。埃及代表着世界，从世界来的最大的疾病就是抱怨，发牢骚，发脾气，发怒气，抱怨，这都是从世界来的疾病。但是来到教会啊就不一样了，你发现教会弟兄姊妹没有抱怨的，很少抱怨的，对不对？过去抱怨多的，来到教会时间长了，抱怨就越来越少了，变成什么？感恩，感谢。我们过去有病了，我们抱怨，我说为什么我生病，为什么老公不生病，对不对？为什么让我生病？他挺神奇的。现在有了病了，感谢主，病使我们谦卑下来了。疾病的时候使我们与主更亲近了。平时不祷告，有病才祷告嘛，对不对？过去有工作的时候很神奇啊，谁都不在乎，没工作了突然变得很谦卑，回家对太太也很客气了，因为太太花钱养你了，挣钱养你了，对不对？也变得很客气。任何事情，圣经说万事互相效力，叫爱上帝的人得益处。那我们得的益处是什么？就是喜乐，我们内心的喜乐胜过了客观的环境，这个就是基督徒的生命。如果我们跟世界人一样，外边一有什么危机了，我们跟着忧愁，那我们还叫什么基督徒啊？我们的耶和华旌旗就倒了，对不对？我们就不得胜了。耶和华是永远不倒的，因为圣经告诉我们，耶和华是永不动摇的，他是磐石、山寨、盾牌、力量，他永远不动摇。所以我们靠着他这个旌旗，我们就永远不失败嘛，这不很简单吗？对不对？所以上帝说，你们在地上捆绑，我在天上捆绑；我在地上释放，我在天上就释放。我们今天的基督徒的生活，这种喜乐从你里面流露出来，外面的一切环境都会改变。如果你被外面环境吓住了，那你永远失败，永远失败。我们从圣经中看到，以色列来到旷野的第一个敌人叫亚玛利人，记住了，亚玛利人是谁啊？亚玛利人，今天以色列的敌人是谁啊？巴勒斯坦，对不对？亚玛利人就是巴勒斯坦嘛。我们写的很清楚，你看亚玛利人，圣经这么说的，按照创世纪的36:15记载到16，亚玛利人就是以扫的后裔。圣经有一个以扫，有一个雅各，对不对？这个以扫是什么？以扫这个人呢是长子，但是他丢掉了长子的名分，他的长子的名分被雅各给骗去了，
也骗去了。所以雅各拿到了长子的名分。这以扫的后裔是什么特点呢？以扫的后裔，以扫的后裔就是以东人、亚摩人、摩亚人、夏甲人和非利士人，这些民族他们联合到一起，他们最大的目标就是消灭以色列。虽然他们的祖先是亲兄弟，但是他们一个失掉了上帝的名分啊，儿女的名分，所以他们就拜偶像啊，拜偶像，他们就不敬畏神，他们在道德上也淫乱。按照民数记24:20说，他们亚玛利人原来是诸国的首领，在以色列所有的战争中，这场是首次的战争，也是最后的最关键的战争，也是最后的一次与亚玛利人的大型的战争，所以以色列才有开始的有了太平的日子。所以上帝告诉他们，你们必须战胜亚玛利。为什么呢？因为第一点，亚玛利人出埃及记17记载说，亚玛利人要攻击以色列人，他是主动攻击以色列人，他不是说以色列人惹了他，他是主动攻击。所以人不犯我，我不犯人啊，人若犯我，我必犯人嘛啊。所以这个时候以色列人就要回击他们。那么第二点，亚玛利人趁着以色列人困乏的时候攻击他们。他们亚玛利人攻击以色列人，他不是攻击以色列人军队。以色列有没有军队啊？弟兄姊妹，以色列没有军队嘛，以色列都是平民嘛。以色列当时有60万拿刀的男丁，男丁是60万可以拿动刀的，像小孩就也是男的，拿不动刀那个不算，拿玩具刀那个都不算，所以拿动刀的60万人。所以以色列一打仗的时候就全民皆兵，一不打仗就全民都是民，所以一打仗的时候60万就全是军队，全是军队。亚玛利人不打他的军队，亚玛利打妇孺幼孩，专门杀你的孩子和妇女，让你以色列人绝种。亚玛利人很狠的啊，很毒的。那么第三点，亚玛利人是所有的以色列敌人的首领，所有的民族都听亚玛利人的话。亚玛利人说我们攻打以色列，那他们就去攻打以色列。所以这个从擒贼先擒王的观念来说，以色列要跟亚玛利人征战。当然我们知道了，我们讲这段经文主要讲的是祷告，对不对？讲的是属灵的课程。如果从属灵的课程来看，亚玛利人代表什么？有没有弟兄姊妹知道亚玛利人代表什么？代表老自我，代表自我，自我中心，这就是亚玛利人。当一个基督徒谈到说什么是自我呢？时候，就是亚玛利人。上帝让我们与亚玛利人征战，就是与你自我征战。上帝让你与亚玛利人，就是说把亚玛利的名号从天上涂抹下去，就是告诉你把你的自我从宝座上放下来，耶稣基督做你生命的宝座。所以从属灵的观念来说，这是一场征战，这个征战是一生一世的，从你信主开始就要有开始这个征战。你过了红海，所以如果有一个牧师他说这个，他举个例子说，我们这个信主啊，我们有几个阶段要走。第一，出埃及，离开世界，对不对？然后呢过红海啊，生命要长进。然后第三点呢，这个走旷野，在旷野里边磨练好多年，很多基督徒经过5年、10年、20年才成长起来，很多的时间在旷野里边苦痛的行走，对不对？那最后呢，到达迦南美地啊，到达迦南美地，我们可以得地为业，成为上帝的儿女。那这是个信仰的路程，是一个长期的过程。长期的过程，所以在整个的信仰的历程中，我们很重要一点就是与自我的征战，就与我们老自我的征战。这个自我在人的生命中非常非常的大。我们今天看到很多的家庭吵架，就是两个自我，两个中心，一个家庭一个男的也女的都在争那个权利，都要做中心，所以就征战，不断的征战，对不对？征战。所以马丁路德讲过一句话，他说基督徒有三个主要的敌人要对付。第一个，撒旦魔鬼，那这个没什么说的啊，撒旦。第二个，世界的引诱，物质的世界的引诱。第三个，我们自己。所以马丁路德说，我们最难对付的敌人是第三个，就是我们自己。我们自己，当我们从在这段经文中我们看到非常的奇妙，当我们一信了主，老自我就开始跟我们来打仗了。
就征战了，啊，对不对？我们会发生我们很多的世界观呢，跟圣经的观点呢完全的不同。很多人读圣经不是读不懂，是不想读懂，啊，不想读懂。我们读圣经有的时候我们会给别人读的，说这句话比较适合你，对太太说，啊，有的时候先生这句话比较适合你。我有时讲到讲的，啊，比如讲到夫妻关系的时候，有的妻子就说：“今天我先生没来，太可惜了。他今天他应该来听你这篇道。”那意思说这个是给讲给你先生的。我们读圣经都挑我们喜欢的读，我们不喜欢的，我们就觉得跟我们没有关系，啊，其实不是的。你要领受全辈的救恩，你一定要真实的了解整本圣经所设计的救恩。整本圣经在你生命中能给你的启迪，整本圣经在你整个一生中的这种预定引导啊，这非常的重要。所以我们这段经文看到，当以色列人面对这种征战的时候，他面对的是叫亚玛利人。亚玛利人在出埃及记第17章14节16节啊，记载着这个亚玛利人的他们的作为。亚玛利人是什么呢？中文翻译是王的意思，啊，君王的意思，首领的意思 ，number one， 嗯，他的意思就是说我是王，我是 number one， 我是中心，你们一切都要听我的，要听我的。当以色列人开始这场征战的时候，上帝应许他们，应许他们是可以得胜的，就像我们今天信了耶稣。我们靠着耶稣基督，我们可以跟我们老自我征战，我们是可以得胜的。我们的家庭问题是可以解决的，我们工作的压力我们可以胜过的，我们靠上帝我们可以胜过的，我们没有工作会找到工作的，我们的失败可以成为我们成功的一个台阶的，让我们能够在里面学到功课，使我们活得更像耶稣，活得更喜乐更平安，所以我们是可以得胜的。所以记住，耶和华旌旗的意思就是他是我们的永远得胜的旌旗。耶和华的旌旗是不倒的，弟兄姊妹要记住这个观念啊！世界的军队会倒的，他的军队打败了就倒了，耶和华是永远不动摇的，所以以耶和华为旗帜是永远得胜。Amen。 所以当我们看到说当这场战争要开始的时候，我们看到了摩西所做的事情。摩西把约书亚叫来了，要打仗的时候，因为约书亚是个大能的勇士，约书亚那个使双刀的，啊，约书亚的武功很好的，而约书亚很年轻的，啊，一个青年的将领，摩西把他叫来，因为摩西那年多大岁数了？摩西那年很大了，啊，年纪已经是这个大概是100岁左右了，啊，所以摩西把他叫过来的时候，怎么对他说的呢？摩西对约书亚说：“你为我们选出人来。”出去和亚玛利人征战，所以一个为耶和华征战的是需要被选召出来的人。我们今天成为上帝的儿女，我们都上帝把我们招出来的。我们知道圣经告诉我们，这些上帝的儿女都是神所预定要拣选的。预定在哪里？预定以弗所书1章4节说，是在创世之初，啊，耶稣基督在他的里边，上帝已经拣选了我们，拣选了我们，上帝拣选了我们，就是要征战，那，要活出一个新的生命。所以摩西对约书亚说：“你为我们选出人来，出去和亚玛利人征战。明天我手里要拿着神的杖，站在山顶上。”弟兄姊妹，记得这个神的杖是摩西在旷野里边领受使命的时候，要去埃及。把以色列从埃及带领出来的时候，上帝赐给他的一个杖，这个杖代表着什么？权柄，上帝的权柄。当你人被呼召出来，神要把你差派出去，上帝会给你权柄的。他给你什么样的权柄呢？他说：“我给你个什么样的权柄？你在地上捆绑，我在天上就捆绑；你在地上释放，我在天上就释放。”上帝给我们如此的权柄。上帝给你祷告的权柄，上帝给你安慰的权柄，上帝给你属灵的权柄。所以当你一个基督徒，无论你上帝把你放在任何一块土地上，你都要成为这个土地的一个守望者，一个带导者，一个领袖，能够把那个当地的人带到耶稣基督的面前，
带到上帝的面前，所以摩西是有权柄的，这个杖是摩西的权柄。所以当时摩西就带着亚伦是他的哥哥，还有霍尔他们来到了山顶上。第十一节说，摩西在底下征战的时候，摩西做了个动作，摩西何时举手，以色列人就得胜。摩西举累了，一放下来，这以色列人就败了。这里边有很深刻的属灵的教训啊，属灵的教训。当我们学习祷告的功课的时候，我们会看到这种属灵的教训。所以，当我们看到说，当摩西当他举手的时候，当他坐下来，后来他站不住了，他坐下来的时候，那个时候他还是举手，他不能放下的手，以色列人就得胜了。我们从这个故事看到，以色列人靠着祷告，靠着上帝的能力，他们打败了亚玛利人，约书亚杀了亚玛利的王，也杀了亚玛利的百姓，也杀了亚玛利的百姓。所以有些基督徒啊，我们读圣经啊，我们有的时候我们常常挑圣经的毛病，我们说为什么以色列人打仗呢？为什么以色列要把亚玛利人给杀了呢？也把亚玛利的不仅王连百姓都杀了呢？而且有的时候我们看到说，当那个以色列人进入到迦南地的时候，他们不仅杀了当地的那些君王，他们还把当地的畜生都杀了，而且所有的衣服都要烧光，一点都不可以拿的，一点都不可以动的，都是耶和华所告诉他们的。那大家就觉得哇，这个以色列人很残酷，很残酷。其实我们读圣经的时候，我们都是自我中心的，我们就是读圣经本身，我们有时候都是亚玛利人，我们都是自我中心的，我们不太了解当时的情况。在爱这个城市，以色列记载着，当约书亚去征战在爱这个城市打仗，他把爱的人全杀光了，对不对？你们记得吗？然后他把爱的牲畜全杀光了，全埋了，把爱的衣服，所有人穿的衣服都埋掉了，不可以。有一个以色列人偷了那个衣服，觉得很漂亮，最后他被惩罚了。为什么？据美国有一个杂志报道说，当时那个时候同性恋是很流行的，那就比这个异性还要流行，人们都生活在罪恶中。那个时候不仅如此，人还有跟兽的兽交啊，那很流行的，很正常的，而且不被人们歧视的。所以上帝知道，在那块土地上，如果他的子民们要进入这个土地，他不能生活在一种不洁之中。如果以色列人生活在这种罪恶、不洁、瘟疫、疾病之中，以色列人就灭亡了。所以上帝在进入这个迦南地的时候，要洗净迦南地，洗净迦南地，除掉这一切的罪恶，所以要埋掉他，连衣服都要埋掉，碰都不能碰，因为那里面带有很多，那个时候还不知道叫艾滋病啊，比艾滋病还要厉害多少倍的病。欧洲不有一次黑死病吗？整个欧洲差点没死光了，知道吗？瘟疫就是如此的。今天你禽流感，有一个鸡得了病，所有的鸡都要杀掉，这一个这个鸡场的鸡一个都不能留，都得深埋。上帝知道那地方有问题，所以让约书亚杀光他们，把他们都埋起来，才能够保证上帝的儿女可以在那儿自由的生活。我们今天慢慢我们就懂了，我们如果不做亚玛利人，不做老自我，我们谦卑的来领受，看那段历史的背景，我们就懂上帝为什么让我们去征战，为什么要征战。就像你今天，我们很多得癌症的嘛，因为老郑在地，老郑也得过癌症嘛。如果医生说，哎呀，这个癌细胞挺可怜的，对不对？你这老郑，你这也别化疗了，癌细胞让它长着呗，那个挺可怜的。你对癌细胞的可怜容忍，就是对健康细胞的残忍。所以当我们读旧约圣经啊，我们尤其要了解当时的历史背景和当时的民族情况。上帝不允许这种淫乱的，不允许这种肮脏的这种疾病流行的民族存在。因为为什么上帝要在以色列在埃及待了400年才把以色列从埃及带出来？为什么？圣经告诉我们，是有一句话说，因为那个时候迦南地的人已经恶贯满盈了，那个时候的人都恶贯满盈了，怎么劝都不听了，以色列人才可以出来把他们征战得到。所以我们从这个观念中，我们看到在我们个人的成长，我们在行走天路的历史上，
我们会发现很多的亚玛利人的这样的老自我和敌人从四面八方来阻拦我们，不许让我们得地为业，不想让我们进入迦南美地，不想让我们的生命丰盛，不想让我们能够长成基督的身量，所以不断的来拉扯我们，拉扯我们啊，不希望阻拦我们，也希望要想消灭我们。但是上帝说，我要将亚玛利人的名号从天下全部涂抹了，啊，全部涂抹了。我们感谢主，今天我们可以看到，当约书亚带着精兵在山下勇敢的和亚玛利人征战的时候，山顶上有一项更重要的工作。虽然他没有直接的征战，但是那个征战力量更大，因为那个征战是奉耶和华的名开始征战的，就是摩西的祷告。摩西的祷告。我们的教会有四个意象，在意象中有四个层次。第一个，我们是传扬福音的教会。我们知道，一个教会如果不传福音，就不是上帝的教会，它可能是变成个俱乐部，变成个富人俱乐部、中产阶级俱乐部，啊，但是它不会是个教会。教会的第一个功能就是把耶稣基督的救恩传给万民。第二个，我们的意向叫横切祷告的教会，这个祷告是一种征战。我们知道，当我们信了耶稣基督，我们就开始懂得了属灵的事情。没有信耶稣之前，我们的灵魂是沉睡的，我们不懂属灵的事情，但是我们懂得属世的事情，比如怎么赚钱，怎么谈恋爱，怎么结婚，怎么生子，我们都会。可是我们却不懂属灵的事情。属灵的事情是因为你信了耶稣，圣灵进入你的里边，使你的灵魂苏醒了。你的灵魂苏醒了，你才能够懂得灵属灵的事情。所以当你懂了属灵的事情，你就知道灵属灵的事情是一场征战。保罗在以弗所书第二章，他说我们是与谁征战呢？我们是与这种空中掌权者的征战，就是那邪灵的征战。弟兄姊妹知道，说我们肉体的所有的罪恶都是因为邪灵的引诱带领，我们才犯了罪的。保罗说，过去我们也在他们中间，随从肉体的情欲，随着心中喜好的去行，本为可怒之子。所以当我们这个属灵，当你信了耶稣，你才懂灵魂一苏醒，你才懂了你的一生很重要的是一个属灵的征战。如果你在属灵能站到一个制高点，你在生活中就得胜。我们今天我们看到很多人生病啊，我们家里的孩子老有病，夫妻老打架，就是因为你没好好祷告。因为魔鬼在搅扰你的家庭，魔鬼在攻击你的儿女的身体，你也不清楚。所以为什么教会的祷告会，我很感恩呢，我们教会很多的弟兄姊妹每个礼拜来祷告，我们都不是为自己祷告啊。当然我们也是为自己祷告，我们的需要，我们的软弱，可是我们大多数是为了教会的弟兄姊妹祷告。你们很多没来祷告会，你们都不知道，你们的名字常常在祷告会中被弟兄姊妹纪念呼求。哪个人没有工作了，我们弟兄姊妹呼求着为他祷告。哪对夫妻吵架了，我们弟兄姊妹一起呼求着流泪为他们祷告，希望他们在主的爱里面和好，打碎撒旦魔鬼对他们家庭的这种攻击，对不对？哪个人这个外边遇到伤害了，委屈了，我们都为他祷告，希望神为他来行使公义，因为我们的神是一个行公义好怜悯的神。所以祷告会，我们各个牧区的祷告会，我们现在有五个牧区的祷告会，我每次到各牧区祷告会都很感动。这些弟兄姊妹不管刮风下雨，冬天多么冷，到点他们都来到祷告会，大多数都是为弟兄姊妹祷告，也为教会祷告，也为中国祷告。每次当我为中国的宣教事工祷告的时候，我们都流着泪为中国祷告，希望我们的同胞都得救。就像耶利米所说的，愿我的眼为水，泪为泉源，为我的同胞昼夜的哭泣，因为我的同胞还没有得救。所以今天中国的福音能够这样的发展，是因为那么多上帝的儿女为中国祷告，打碎了黑暗的权势，中国的福音可以如此的快速的发展。所以这是个属灵的征战，弟兄姊妹要记住，你的一生啊，是个属灵的事情，啊，是不能够用你的知识和金钱来得胜的，必须靠我们耶和华那个旗帜，
我们可以得胜，得胜的旌旗耶和华尼西，我们才可以得胜，才可以得胜。圣经告诉我们说，这个征战，这个祷告的征战，不在于人多人少。山下约书亚带着600,000的兵丁，男士、壮士，和这个亚玛力人征战的时候，山顶上最高点3个人啊，摩西、亚伦、户尔，这3个老人，这个并不是年轻人，他们在山上靠着祷告来得胜。我们在这里有几个功课需要学习和操练的，在我们祷告中的时候，我们首先要朝见神的面。弟兄姊妹都知道，摩西也好，耶稣也好，每次他们要朝见上帝的面的时候，他们都到高山上去，他们在山上来祷告。耶稣在山上带着雅各啊，带着这个约翰啊，带着彼得，带着3个门徒上了高山，在那里祷告的时候，耶稣变相彰显了上帝的荣耀。所以约翰记载着，在约翰福音记载着，我们都见过他的荣光，就是在那一天，正是父独生子的荣光。所以我们看到说，当他们在山上征战的时候，表示在山顶上他们跟神更亲近。今天我们知道，很多人我们进入祷告山里边去，我们忘去世界的烦扰啊，忘掉世界的压力，甚至忘不去赚钱，也不去工作，我们到山上一段时间来祷告，来亲近神，我们得到属灵的力量啊。很多弟兄姊妹如此，不仅如此，很多人都到韩国，坐飞机到韩国的祷告山去祷告啊。韩国赵永基牧师的那个教会就是个祷告的教会啊，那个教会刚开始成立的时候五个人成立的，在这个韩战的结束的时候，五个人，现在这个教会有70万人，啊，这是有人类历史以来最大的教会，韩国的70万人的教会。这个教会最大的成功点就是他们的祷告，啊，你们没有看过韩国人祷告啊？我们中国人很理性，啊，我们中国人也很，我们没有韩国人那种，韩国人祷告的，哦，咚咚咚咚，那个都震天动地。我告诉你，我奉献那天，我记得我奉献的时候，有一天我到那个这个达拉斯的铜鼓福音营，然后我到那里去参加一个培训完了，然后王永信牧师、赵天牧师找了一个韩国牧师给我祷告，那天也是我的奉献礼了。那个韩国牧师祷告我一句都没听懂，那家伙就哈哒哒哒哒，都全是哒哒哒哒，什么都哒，哒咪哒，哒咪哒，咪哒哒，这祷告。可是我就流泪，他给我祷告，一直在流泪。那个牧师啊，祷告的时候忘情的祷告，呼喊的祷告，我们都不太习惯，我们都是很文雅的人，对不对？那个春节联欢晚会那个叫什么很什么人了？这是很。啊，对，很典雅吧，很文雅。我们都不会在主的面前，我们不会，都不会那什么呼喊，不会呼喊。战争，你们没有打过仗，战争是文雅打的吗？拿着刀比划一下子，那一枪早把你打死了，对不对？那冲锋的时候，慢慢的冲锋，那能行吗？那呼喊着，呼喊着。你看以色列旧约的战士都是呼喊的，当他们在在以色列在征战时都是呼喊吧，摩西说呼喊吧，约书亚呼喊吧，那个基甸勇士也是呼喊吧，才得胜的嘛，对不对？呼喊啊，有的时候我们敬拜的时候，弟兄姊妹说弟兄姊妹我们举起手来，大家都不举手，跳一跳不用呼喊一下子都不会。我告诉你啊，我今天举手的时候我就想起，哎呀，感谢主，我手能举起来。2年前我得了50肩，我举不起来，痛的我就能举到这儿就不错了，你知道吗？今天你做 computer 的工作，你经常举一举，你试试，你举起来，你能够坚持，给我坚持1个小时，你都坚持不了，一会儿你痛的要死。这都是得胜啊，征战，这能举起手都是得胜，对不对？我今天上完主日学，我看到丽宁的奶奶80多岁，从楼下楼梯走上去，健步如飞啊。我每次我上那楼梯，我都没他那么大劲儿。我看噔噔噔就上来了，老太太80多岁了，老姐妹，对不起，感谢主。
就冲上来了，我说慢点，他没事儿。哇，这是耶和华的战士的样子，你们耶和华战士，所以人们看到你们是信主的，哇，不一样。看到你还不如我呢，你知道吗？你信什么主啊？我们有人传福音说你还不如我呢，什么意思？你的忧愁比我还多，你也没有喜乐，你讲的抱怨的话比我还多，你发的怒比我还多。我为什么要信主呢？为什么家里的人向父母传福音最难？为什么向老公传福音最难？我们很多老公没信主跟太太有没有关系？当然不要太自责了，你做的已经不错了。可是我们还是需要见证的。你要遇到问题不一样，那才是本事。不管金融怎么危机，晚上睡觉一觉睡到自然醒，哎，这就是本事。今天这世界上包括奥巴马有没有一觉睡到自然醒的？不多，对不对？都被世界的忧愁缠绕着，一觉能睡到自然醒吗？不容易的。所以这个征战不在于人多，乃在于我们站到一个属灵的高度，在山上。你看圣经说，圣经说什么？当摩西带领着亚伦、户尔他们登上了高山，站在山上来祷告，来祷告。所以在山上非常的重要。所以我们在这个祷告的过程中，我们要占据制高点。我记得我们在新加坡，我们祷告，我们常常为世界祷告。有时候我们为 10 40 window 祷告啊，10到40度窗，这一块都是这个黑暗的权势最多的、邪灵最多的地方啊，最多的地方。我们到了东南亚，东南亚的地方，你在美国信主，你很简单了，你在不懂什么叫属灵征战，到东南亚你就懂得什么叫属灵征战了。我给你们讲一个例子，我有一次到缅甸去宣教，缅甸啊，我到缅甸去宣教。缅甸是一个拜偶像的，非常非常一个家家都是有偶像的啊，四处都是那个整个国家80万的和尚，军队才20万，和尚80万，所以和尚根本不怕军队的。我到那个国家，我们去了，我当时坐飞机，我跟蔡牧师，我们在美国，我第一次去缅甸，飞机都不知道怎么坐，最后飞机转机在新加坡转机到了仰光，下了飞机我们要到另外一个城市，中缅边境的地区，一个飞机，我们到那儿问有没有飞机，没有飞机，一个礼拜才有一次。我说几点，礼拜几？你知道那个机场的管理员，他拿个笔记本，站着手指头翻几点几点，这飞机你还敢坐吗？我们都是在电脑里边就知道了，这飞机敢坐吗？而那飞机的螺旋桨一掉，啪啦啦，啪啦啦，哇，吓人的螺旋桨都没有喷气式的飞机。我们看，那我们好了，我们就买公共，买这个，买这个这个什么，买这个公共汽车，然后找了一个缅甸人会讲一点英文，告诉我们换点钱。那人穿个裙子，男的都穿裙子，你知道吗？牛牛大跟小沈阳似的，就给我们换了点缅甸钱。我们就买了这个，坐了多久啊？坐了大概，我们坐了十八个小时的飞机，坐了18个小时的汽车，500里路，500公里的路程，走了18个小时，这汽车多慢吧？走在一个当年抗日战争的滇缅公路上，我才懂什么叫滇缅公路。那一天我骨头架子也蹲散了，那路还不如50年前好呢。我想50年抗日战争一定比这个状况好，光光的颠的。那些军政府的人根本不管老百姓的死活的。当我们到了一个宾馆，住在那个宾馆收外汇券啊，你回忆起中国当年花过外汇券，你记得吗？你们有没有过外汇券？花外汇券，我换了一些外汇券，每人必须换200美元的外汇券，走了不能拿走，不花完就给人扔下，知道吗？那这个国家很有意思的，换了200美元的外汇券，我们一个晚上20美元的外汇券，那宾馆最高级的里边全是佛像。全是佛像，我当时我就跟蔡牧师说：“我说这佛像瞅着不舒服啊，给送回去吧。”那蔡牧师当时还，蔡牧师其实属灵是还蛮有洞察力的，但那天不怎么舒服。他说：“我们给人送回去不太好意思吧？宾馆会对我们会不会有意见呢？不好招待我们怎么办？咱们把它锁起来吧。我们就弄个柜子，就一个卷柜，本来是放衣服的，我们就把那佛像都给塞到柜子里边去。结果那柜子挨着我的床。”我们也没好好祷告，没好好洁净，我们也没有站到制高点宣告我们要得胜耶稣的宝血，这个没有，我们就睡觉了。第二天我就病了，一个两个礼拜的宣教，我病了两个礼拜。
病到什么程度，根本就爬不起来呀、啊。我带了泰利诺，带的奎宁，没有用。他们当地的神学生给我刮痧，没有用。最后我们整个的那一批人全病倒，全病倒。你看那多厉害，这亚玛力人啊、哦，厉害的，全病倒。小敏姐妹从中国来，到什么程度？有一天她被邪灵攻击，她说：“快快快快，给大家给我祷告，我要骂人。”我说：“你不能骂人，你的嘴是唱歌赞美主的，你怎么能骂人呢？”你看到没有？这属灵障碍多厉害！我们在美国看不到的，因为这个国家是一个上帝做主的国家，我们看不到这种邪灵如此的猖獗。在东南亚，我读过一本书，一个美国宣教士写的，叫《末日迷踪》。读过这本书没有？《末日迷踪》记载一个美国的宣教士到了这个尼泊尔，看到这种属灵的征战。一个喇嘛。在给别人治病的时候，他就念那个咒语啊，念的咒语，你就看到那个喇嘛就从地上就升起来了，他有 power， 他那个人就离开地面大概有差不多半尺高，所有人都立刻就跪下来，哇，这人很灵啊，他自己都能够升起半尺高，他一定会医治我的疾病，好多的钱噼啪就往过扔，你知道吗？那小喇嘛年纪不大。这个宣教士就祷告，就说了一句话，说：“主啊，捆绑他。”那人啪嗒就掉地了。结果那个人就立刻就说：“你们这里边有一个异教的，你们请你离开。我现在在司法室，你不要在这里边。你在这里边，这属灵征战啊。”当然，这个宣教士当然尊敬他，就走了，尊重他。这是你的。可是我们看到这种邪灵的工作，这个宣教士说：“这个年轻的喇嘛活不久的。”他的生命都在被邪灵所控制着，我们很多人都不相信有灵界的事情，属灵征战就是个灵界的事情。保罗告诉你，我们每天我们基督徒所做的不是与人征战，是与空中掌权者那个撒旦魔鬼的征战，所以我们要站在制高点上征战。所以宣告教会的祷告会就是保守着这个教会不出问题，保守教会得胜，保守弟兄姊妹的身体，保守我们的学业，保守我们的工作。所以今天你们工作平安，你们要纪念很多弟兄姊妹每天在为你们祷告，你们在为你们征战，你们在底下打架呢，这个打仗的跟世界征战，你还不知道有一些属灵更高的在那里为你征战呢啊！这就是我们今天看到的第二点。当摩西在祷告的时候，他做了一件事情，他首先是高举上帝的杖。刚才我们讲到了这个杖代表着权柄，所以我们是有能力的，我们是可以得胜的，因为上帝把权柄赐给了我们。我们看到摩西举起了这个杖，我们知道这个杖当年摩西带着这个杖，他行了在埃及行了十大神迹。当时摩西举起这个杖，使红海的水分开，所以以色列人没有一个不认识摩西手中的杖，以色列没有一个不知道摩西手中的杖可以行使多大的神迹，对不对？如果没有那个杖啊，以色列离不开埃及的，没有那杖，红海不可以分开的，那个杖就是上帝给摩西的，给他的权柄啊，给他的权柄。当然了，这个杖当我们读十篇二十三篇的时候，我们也想到这个杖代表着上帝的引导、安慰和带领。所以圣经说，你的杖、你的竿都安慰我啊，都安慰我，在我敌人面前你为我摆设筵席啊。所以这个杖当摩西举起来的时候，表示神的同在，表示神的同在。当时摩西举起这个杖的时候，以色列都看到了这个杖，他们就更有信心，知道我们在征战的时候是我们的神耶和华带领我们征战，那我们一定会得胜的。所以我们看到说，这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工作，就是当我们这些被神呼召出来，尤其教会的领袖，我们有上帝给我们的权柄，我们可以代表着神来出去工作。我们有的时候我们出去传福音的时候，我们就心里不是那么太有力量啊，有些恐惧，不敢跟别人传福音，就是忘记了你手中有这个杖。当你不管你跟谁传福音的时候，你要知道你手中有上帝的杖，他给了你权柄，你可以打碎撒旦魔鬼在这个人的身上的捆绑和搅扰，除掉一切那些邪灵的工作，
靠着圣灵，你可以让这个人得救，来到上帝的面前啊！不管你是医治也好，我当我们上个礼拜我们讲到医治的时候，当我们医治的时候，我们奉耶稣基督的名来医治，奉耶稣基督的名来医病赶鬼啊！奉耶稣基督的名，我们在加州的时候，这个我们教会有一个小姐妹来了，这个被鬼附的，我们每次为她祷告都奉耶稣基督的名，求主来捆绑的撒旦魔鬼的作为啊！这个小姐妹是钢琴弹得很好的，中国大陆来的，沈阳音乐附中的，爸爸就是沈阳音乐学院的一个教授，钢琴弹到多少级不知道，那当时弹的是相当棒的，钢琴是我考驾照认识的，我是换驾照，他去考驾照，我就认识这小孩，然后我就认识他爸爸，他爸爸是修钢琴的，这个我也认识他爸爸，就把他带到我们家这个小组，每当我们一祷告的时候，他就吐。这个就有时候就哗就往厕所就哗哗就吐啊，往厕所那个马桶里吐。哎呀，刚开始女孩子吐我们也不敢问呐，这个没结婚就吐什么意思呢？也搞不不敢问，不太敢问。后来我就告诉师母问问她怎么回事啊，这么小18岁不会怀孕吧？吐什么呀？一问根本没这事儿，不吐就还是吐，还是吐。哇，这个我们那时候我跟你讲，我们教会的弟兄姊妹，我们那小组叫华夏组。都是大陆来的弟兄姊妹，根本不相信属灵征战。我们认识主都是把圣经读得很熟了，我们理论上搞得很清楚，我根本不懂什么叫属灵征战。说有鬼有邪灵有没有，哪有那种事，没见到，我都没见到，没见到。那天包括我们家的师母原来也是这样的，那天他就见到了。有一天我到 UCLA 去布道，回来半夜我开车的时候，他打电话给我，打我手机说：“你快点回来了，家这个鬼来了，这个不敢在家待，我一人干回。”我说：“你不相信这世界有鬼吗？”啊，他说：“有啊，今天就来了。”我说：“谁呀？”就那小孩，那小女孩在我们家。那天他就发作了，那天我们的主任牧师蔡牧师到我们家来，他就发作了，发作了他就说这个鬼来了，在哪儿呢？在我们家窗户台蹦着呢，红头发的蹦的。然后蔡牧师说：“哎，他说蔡牧师在你肩上，蔡牧师哪儿呢？哎，还滑了滑了。他说在肩膀上呢，哎，蹦肩膀上，你说吓人不吓人？大陆弟兄都被吓坏了，他在这儿就发作了，然后祷告的就哇哇吐啊，吐。后来蔡牧师就宣告，啊，得胜，啊，举起手来宣告要得胜。记得当一个人被鬼附的时候，祷告不能按手为他祷告，按手是表示祝福的意思，举起手来宣告。”按手表祝福，于立功牧师说，在中国大陆服侍的时候，他有一次一个人被魔鬼附了，他按手给他祷告，啪把他打个大跟头。后来他的妈妈是个传道人，告诉你不能按手为他祷告。所以我们要知道，当我们属灵面对这种属灵征战的时候，耶和华是可以得胜的。所以那天晚上，还是我们祷告了，宣告了得胜了。但是师母自己在家里人都走光了，他就害怕了，知道吗？那我最后他那天看到了这种属灵征战。后来我们就跟他谈话呀，我有一次我带他出去吃饭，还有我的侄子，那时候我侄子好像跟他谈对象了，好像有点这个，我们吃饭他就说：“哎呀，这马路上全是人头啊，在飞呢，胳膊腿在飞呢。那我的侄子我都看不见，我说你别看别看，都吓人，你知道。”还有一次这个我带他吃饭，坐在那儿，他就看到那个龙和凤，那个华人餐馆，他说那个龙上面坐个小和尚朝我们笑呢。我侄儿说：“我怎么看不见呢？你看这吓人不？”就这小女儿后来受洗了。受洗的前一天，啊，受洗的那天早上，我们敬拜，很敬拜的时候，很就敬拜的最好的时候，大家热烈敬拜的时候，她又吐了，撒腿就跑，下一大帮姐妹去把她追回来，抓回来了。然后她就跟我说：“我要第一个受洗，否则一会儿。”我又得跑，我说为什么呢？他说那个东西跟他说话，那个灵在跟他说话，就哭，那个灵一直哭，说你为什么不要我了？你要信耶稣，你背叛了我，我怎么活啊？你信耶稣我就没地儿待了，你知道吗？我在那待了这么多年，待得挺舒服的。他第一个受洗的那一天，后来我才知道，他爸爸告诉我，这孩子从小得了一次病，他的奶奶就弄了一个小鬼儿给烧掉了，送了个小人儿、小纸人烧掉了，就把一个小鬼儿请来跟他做朋友，保护的。从此这个小鬼就跟他从小一起长大，经常在一起玩，他都知道那小鬼的声音什么样，那小鬼什么样。每一天玩到早上3点钟，他早上3点钟之前是不睡觉的。
医生说这种人都活不长的，你知道吗？不正常吗？所以属灵的征战，当我们祷告的时候，我们举起神的杖的时候，我们要宣告得胜。你的家里面孩子老有病啊，你的工作老有危险，为什么别人工作都好，你老有危险？你要祷告啊，宣告啊，得胜啊，改变你的命运的，改变这个撒旦魔鬼对你的攻击啊，你要改变啊。我你看我得这么多病，我就每次都祷告，所以我们家有大病小病我根本不在乎，我相信上帝都会带领我得胜的，都会带领我得胜的，祷告嘛。我们家得都大病，师母得的是大病，我得的大病，我们都不是头疼感冒，对不对？我们一般不太得头疼感冒，我一得就大病。但是感谢主，每次我们都能越过，走过去，走过去，我们就得胜一次。你们，哈利路亚。我们看到第三点，摩西在祷告的时候，他举手祷告。有一段经文在这里记载特别的有意思，说摩西何时举手，以色列人就得胜；摩西何时垂手，以色列人就失败，亚玛力人就得胜。这很奇怪的一件事情啊。说摩西呢就永远举着嘛，你举着我们就得胜。可是一个人是有限的，你老举一天，从早到晚你举不动了，对不对？你给我举，从今天早上你就举到晚上睡觉你还在那举，你肯定就举不动，你就得放一放下来，老自我就上来了。所以我们真的是感谢主，我们来到上帝面前，我们要警醒啊！圣经告诉我们要不断的警醒祷告。举手，你想能睡觉吗？一个人能这样睡觉吗？不能吧，对不对？举手是警醒的时刻。圣经告诉我们祷告我们要警醒，我们来祷告，因为世界魔鬼如同吼叫的狮子，四处的遍地的游行，寻找可以吞吃的人。今天我们离开了神的身体，离开了教会，我们离开了神，我们就很快被罪恶吞吃，被魔鬼吞吃。昨天我在网上，前天我发了个博客，我在我的博客上，我看到一个人给我发了个 email， 写了一个故事。那么从大陆传来的，挺吓人的。说有一个四川的女孩子，一个女大学生，参加了星期六晚上的一个 party， 一个庆祝，她觉得很快乐，喝了很多的酒。这时候旁边坐了一个帅哥，这个帅哥呢就跟她聊啊，喝酒啊，然后这个挑逗她呀，这个俯视她呀，引诱她呀。这个女孩就觉得这帅哥挺帅，就跟着走了。他们就到了一个开了一个旅馆，在一个附近的一个酒店的一个房间里边，这女生又喝了点酒，就失去了知觉。当这女生醒过来的时候，她发现自己全身赤裸的躺在这个浴盆里边，这个浴缸里边呢全是冰，她的身体上。旁边放个纸条，还有一个手机，说打120，否则你会死。120是干嘛的？不是911，不打911，那中国这是打120的，医院的哈，打医院的。那么这个女孩呢，就拿起手机拨打了120，她说明了自己的情况。医生建议她检查自己的背部，结果她发现她有2条9寸长的新伤口在背部下方。医生让他马上躺回到满是冰的浴缸，告诉他不要动，说急救队马上就到了。原来他两个肾脏都被偷了。你看到没有？这个罪恶的世界，这个不仅是失身的问题了，俩肾都没了。所以告诉你小孩不要去酒吧，千万告诉好自己的女儿。不仅女儿，男的也有啊。这有的女的去来把那男的引诱过去，专找年轻的，一般都不找我，我的肾都坏过。他们都知道张牧师的肾都是坏过的，换过去也没有用，知道吧？所以我这肾是靠神的恩典的。年轻人的多少的引诱啊！圣经说，撒旦魔鬼如同吼叫的狮子，遍地的游行，就寻找这种可吞吃的人，软弱的人，啊，可以被吞吃的人。两个肾脏没有了，结果呢，那里每一个肾脏现在的黑市里边，一个肾脏值30万元，两个肾脏60万。根据法医的判断，被害人所喝的酒中可能不只是单纯的迷幻药，而且有强力的麻醉剂，而且冰也起到了镇静的消毒的作用。
所以呢，这个被害人暂时感觉不到疼痛。那这个女大学生呢，后来就在医院里面等待着别人捐给她的肾，后来她没有等到，最后死亡了。那昨天我在青年团结跟青年们分享，他们说这个故事我们早就知道了，这个在中国的广州、山东、深圳、佛山、东莞，南方比较多了，厦门、泉州、北京、上海、四川、重庆，酒吧里都发生过，只有我们东北没有，东北人比较聪明，东北人不去酒吧，东北人打猎去。所以今天这世界的引诱多么的厉害，这个孩子啊，说有一个小孩十几岁被人家给整走了，然后回来了，这个兜里塞的都是钱，肾被宰走了一个。有这个人很有的是宰一个你还能活，宰两个你还活什么了？我是得过肾病的，我四年在医院里边，我的肾衰竭，我才知道那多痛苦。这个世界人什么都不敢，什么因为如果没有神，什么不能干？告诉我，如果这世界人没有人类没有上帝，我们就可以为所欲为，为了金钱的利益。什么都可以做，什么伤天害理事都可以做的，所以我们要举手警醒啊！这都是睡着了，喝人家给的酒，一个帅哥，一个美女，丢掉的不是身体和贞洁，丢掉的是生命。所以我想到耶稣基督在约翰福音十章十节说的那句话：“说盗贼来，无非是偷窃、杀害、毁坏。我来了。”是让你得生命，并且得更丰盛的生命。所以我们信主啊，不仅是有一个信仰的问题，信主是使我们更安全平安，我们有不犯罪的自由，我们有不被引诱的自由，我们有不贪婪的自由。所以这个自由是在圣灵里的自由，基督里的自由啊，这是真的自由。真的，其他的自由都是有条件的自由，没有无条件，只有基督里的自由是真正的自由，因为它胜过了，它胜过了世界的一切。所以当我们看到这个举手的时候，是警醒的时候。所以摩西不能困的，做一个教会的领袖是非常要警醒祷告的。一个教会的增长跟教会的领袖们的祷告有很重要的关系。我很感谢主，我们的教会的领袖们是一个祷告的团队，我们的祷不仅我们自己教会领袖，我们带领祷告，而且我们每次祷告会，我发现我们长职同工没有缺的，没有缺的，不管多么远，不管身体如何，都来参加我们的祷告会，我们的长职同工，所以教会才能够在主的爱里面增长，我们弟兄姊妹的家庭有些问题才能够解决，才能保守我们孩子儿女的平安。所以这是个属灵的制高点，我们要站立得住，我们不能让这个旗帜倒下。我们这个旗帜一倒下，那下面魔鬼就开始进攻。所以我们感谢主，我们今天可以不住的祷告啊，警醒的祷告，不住的祷告。所以以色列人得胜的秘诀就是举起他们的手来祷告，来祷告。这个举起他们的手表示着我们向神谦卑，我们需要神的帮助，需要神的帮助。所以祷告的时候手不能软的，我们一定要举起手来。当然这个今天我们既然你被举手，你心里面降服在上帝的面前，你也是可以的。我记得当我读到这个《疾风烈火》那本书，关于祷告的一本书，大家还记得吧？哈，《疾风烈火》新杰米牧师，他从他老丈人岳父那里边接受了一个小教会，这个教会大概二三十个人，他去了第一天，他是个篮球运动员，长得很高的，他也没读过神学，没有读过神学，但是他很爱主，他想服侍主，他岳父说：“我给你一次机会，我有个教会很老很旧了，你去接手去做吧。”那这个教会好多年了，只有二三十个人。他去了讲道的时候，他正讲道呢，那个前面坐那姐妹一下就把椅子坐趴下了，那椅子腿断了，啪坐地，大家嘎嘎乐。那这样一个教会，奉献那一个礼拜奉献了50多块钱，还被人偷走了。啥都没有，那个教会。后来他每一次他又不知道该怎么办，后来神就兴起的让他祷告，祷告，告他为哪里祷，为这个城市祷告。哎呦，他这很奇怪，我这教会还做不好呢，为整个城市祷告。他所住的城市是哪个城市呢？是纽约的布鲁克林，
那里边什么吸毒者、妓女、无业人员四处游荡，乱七八糟卖白粉的都在布鲁克林。我不知道你们去过布鲁克林没有，很恐怖的一个地方。我记得有一次我到纽约到布鲁克林看一个老朋友在地铁的，我还没在上去，地铁上面就刚刚刚开枪，我们就趴在地铁那就不敢动，在那个上口那个楼梯那儿，枪打完了，警察来说没事了，可以上去了。我跟那个白梦，我那个老朋友，我们就上去了。我们一上去，发现这个楼梯的血就在那个电梯，就是那个地铁的梯就往下淌。那个地区很多人平均的寿命30多岁，年轻的，你走进去，你跟走进地狱没什么感觉，没什么区别，恐惧。哇，那声音，音乐的声音满街，噪的都不得了，很多人站在眼睛都乌光，不是吸毒的妓女，什么人都有，很恐怖的。新杰敏牧师的教会就在这个社区，你说感谢主，我们在 Fairfax 社区。可是上帝就把这个教会放在，这是什么？这是个属灵的堡垒，就是要祷告为这个城市改变这个社区的，所以他就开始为这社区祷告，为那妓女祷告，为吸毒者祷告，希望神来改变他们，来拯救他们。哇，教会来的人越来越多，越来越多，越来越多，这个教会成为美国叫疾风烈火的教会。你知道这个教会现在祷告会有多少人参加了吗？每个礼拜的祷告会有4000人参加，4000人参加的祷告会，所以这个教会就复兴起来了。所以举起手来祷告，表示我们需要上帝，表示我们需要上帝来成全我们。上帝也说，若你们中间有两个人以上的同心合一的，无论求什么事，我在天上的父必为他们成全。所以你要是觉得自己祷告没力量啊，你就去找一个祷告的同伴，跟他一起来祷告。明白？我的父亲中风的时候，我的父亲79岁中风啊，我就给他打电话的时候，我就祷告，我就让我妈妈在这拿着电话，我就跟我妈妈一起为我爸爸祷告，希望我爸爸苏醒过来。我爸爸躺了病房里躺了6个月，醒不过来啊，植物人了，这个脑袋出了6cc 的血，在大脑里边，79岁。我们祷告了半年，我妈说的，我说我就抓住这件经文，抓住上帝的应许，你们中间有两个人同心合一，无论求什么事，我们天上的父都必你们为你们成全。所以祷告抓住上帝的应许，因为神的话是信实的。你们什么叫信实？说话算话的。我想为我妈爸爸祷告，那最有力的人就是妻子和儿子嘛，对不对？那我妈妈一定是希望我爸爸赶紧醒过来嘛。那我也是，所以每天我妈说我不会祷告，我说我就电话这边祷告，你那边叫阿门就行，叫阿门，我祷告一句阿门阿门，就表示这个祷告是我们一起的祷告，同心合一的祷告。我爸苏醒过来了，79岁中风苏醒过来，这不是神迹吗？苏醒过去受洗了，明白？那年就受洗了，现在也都是老基督徒了，现在87岁了，一打电话说，我说爸，你身体怎么样？感谢主。那过去他是感谢党的，你4-5年参加革命的老干部，那什么感谢主啊？我说你这个那胃口怎么样？感谢主。全家都吃不过我一个，我们全家4-5口人，我3个他们吃不过我爸一个人，感谢主，有时候喝2两，87岁了，你看信主多快乐啊，多好啊，所以真的是感谢主，所以祷告非常的重要。弟兄姊妹，你的家里边有问题吗？你的孩子常常的不听话吗？你的老公常常的发怒吗？你的妻子常常发脾气吗？祷告，捆绑。上帝找一个代祷同工跟他一起祷告。我当年我欠了美国好多的差不多上100万的美金的这个医疗费，我没有钱还，医院老给我打电话，打电话我就不高兴，要给我发那个寄那个账单，那账单一摞一打开看着什么快乐都没有了，一想我赚这么2圈，我什么时候还清啊？我那时候才赚800块钱一个月，这家欠上100万怎么还啊？医院就给我打电话。打电话，那有一天，那给我打电话那个人，我就说我不懂英文，他就换个中国人，一个讲广东话的中国人，我后来我说以后你不要给我打电话，你不要找我，我没钱，你找我阿爸，我阿爸有的是钱。他说你阿爸是谁？我说阿爸，天上的阿爸父嘛。他说那也是我阿爸呀，我就高兴了，这他也是上帝的儿女嘛，那我的爸既然是你的爸，你还要什么钱呢？
我说以后你别给我打电话，你再给我打电话，我说你就祷告，因为上帝说了啊，这个当我们两个人同行，无论求什么，上帝会成全。我跟你祷告多好。他说你欠钱我，为什么祷告？我说我们两个祷告。所以他再给我打电话说我们又开祷告会了，那就不打了，以后就不打了。我神学院毕业那一年，上帝赦免了我这笔债，医院给我一个账单，如实填上，全部免掉了。所以我才懂什么叫恩典呢，弟兄姊妹，我们有时在恩典之中，我们不懂恩典啊。那我才懂什么恩典？这个钱是我该还的。就像我们犯了罪，我们没有信耶稣，我们一信耶稣，一分钱不要，全还掉了，而且不要任何的条件，只要你签个字，对不对？只要你愿意承认耶稣是主，你就一切的罪都赦免了，一切的重担脱落了，有什么不好的？你看我今天我可以买房了，我可以贷款，我快递好得很。因为上帝已经把我那段都赦免了，旧事已过，都变成什么新的了？ Amen。 对你旁边弟兄姊妹说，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了。所以我们要有这样一个喜乐。当他们举起手来祷告的时候，摩西的手下垂是表示他自己的力量是有限的。这个时候，亚伦户尔就一边一个同时把他的手稳住。所以当我们做主的工作，我们需要同工，需要一个团队，不是一个人在做。建立家庭也需要同工，你的丈夫就你的同工，你的妻子就你的同工，你的儿女就你的同工，你们需要一个团队，彼此的配搭帮助才能够得胜。哈利路亚。哎呀，我今天这道怎么讲时间到了呢？我还没刚讲一半儿。好了，我们来唱回应诗歌，感谢主。你们，我们靠着耶和华得胜，耶和华是我们得胜的什么旌旗？耶和华尼西，我们得胜的旌旗。我们一起来起立来唱这首诗歌，主耶和华。主耶和华，你成我的王，我的心要依靠你。
天父，我们感谢你，你是掌权的主，主啊，你永远在我们生命中掌权，主啊，你在我们教会里掌权，在我们家庭中掌权，主啊，在我们工作中掌权，让我们跟随你的都不羞愧，让我们投靠你的都不羞愧。主啊，在这时刻，把每个弟兄姊妹我们恭敬的交托和仰望。主啊，你知道我们所面对的艰难，你知道每一天亚玛力人对我们的征战，但是我们靠着你，耶和华尼西得胜的旌旗，我们可以得胜，永远的得胜。赞美耶稣，让我们在工作中得胜，让我们在家庭中得胜，我让我们在教会的服侍中得胜，让我们靠着你永远的得胜。感谢你，也求你除掉我们一切的重担，除掉我们一切的缠累，让我们投靠你的都不羞愧。哈利路亚，祝福我们每一位。哪位弟兄姊妹，你说我现在心里边我不知道依靠谁，我的家庭，我的工作，我都感觉到很恐惧很害怕。今天你来到上帝面前，你举一手说，主，我要依靠你，我要依靠耶和华，我才能得胜。你举手为你祷告。Amen， 感谢主，哈利路亚，赞美主，赞美主。那你举起手来一个表示你愿意，你说，主，我需要你，我不愿一个人行走人生的道路，我知道你必引导我走，跟随你就不孤独，我跟随你就有力量，我跟随你就得胜。请放下。有没有我们这里没有信耶稣的，你今天说，主耶稣，我今天也依靠你，你也举手，我为你祷告。有这样弟兄姊妹，感谢主。还有没有？感谢主。还有没有？两位姐妹举手，感谢主。还有没有？赞美主，哈利路亚，赞美主。还有我们电视机前的，如果你今天说，主啊，我依靠你，你举手，我为你祷告。你站立起来，在你的椅子上举手，我为你祷告。你今天就成为上帝的儿女，靠着他你永远得胜。赞美主，哈利路亚。天父，我把举手的每个弟兄姊妹交给你，你爱他们，像你眼中的同人。不管他们面对什么，主啊，你永远保护他们，引导他们，带领他们，因为你是他们得胜的旌旗。赞美你，把他们一生交给你，让他们一生靠着你得胜。不管在工作中，在未来的生活中，在家庭中，他们都要得胜。奉主耶稣的名祷告，阿门。弟兄姊妹，请坐。